立法院交通委员会6号伫台南车站办理台南铁路地下工程考察，交通部长嘛亲自南下，包括市长黄伟哲、立委林俊宪、陈廷辉、林义景以及这位议员拢出席关心。一家人除了听出简报，了解已经克服文化资产维护影响，铁道局正全力赶工。另外，包括延空铁路地下嘛，得到中央的支持，同步推动。这个修正案的部分，过了没？预算过了没？跟各位报告，也跟市长报告哈。现在交通部也过了，好，然后国发会也过了，那现在在院长室就等核定，好。可是不管好核定了没，好，我刚刚有说，我住在这边看了2晚，好，这个工程有没有停摆？不会停摆，好，我们工程依然是依照原本的期程如期如旨会完成，也就是说，在115年的年底，我们整个地下化要做整个通车的动作，这个不会去延宕到。为向外界表明，包括车站、国站、甲月台施工正如期如期进行。工程单位嘛首次公开落地大约6站楼悬的工程，包括台南车站下面新的车站结构已经接近完成。过来就是机电、轨道甲管线施作阶段。市长表明，第一阶段并2026年完工通车的目标。铁路地下化的工程，事实上是不分昼夜日以继夜，夜以继日，努力在完成施工中。那即将希望能够在明年底下半年的时候能够通车。通车之后还在继续做工程，要做它的车站本体还有整体的部分。所以先求通车，先让平交道消失，再求整个站体的建设以及整体的工程。台南铁路地下目前国标的进度分别伫6成到9成稳定施工，当然随着完工日愈来愈近，台南车站甲周边的动线以及空间的改造嘛成为焦点。台南新闻军旗采访报道。